我接手。先生太太，你们好，我的名字叫马虎尼，我今年32岁，我结婚了，我有一个男孩子12岁，我从印尼来的，我信回教，我有5个兄弟姐妹，我第5个，我读书高中毕业。我的身高155公分，我的体重50几公斤。我以前去台湾工作8年，照顾阿公、阿妈、小孩。我会打扫房子、洗衣服、烫衣服、拖地、扫地。我会煮菜、煮饭、煮稀饭。我想去香港工作，帮助我的家人赚钱很多。我不能吃猪肉，但是我可以煮给你们吃。谢谢先生，谢谢太太，再见，拜拜。